放了第一把外仙梅比开斗志胆之后，林一公被俺田里的被黑你啦！林子雀，过年时你把仙梅带走的。想袂到，这波竟然尴尬。你看，这种事情，我哪能变做不清楚啊？这个好奇，会选到第一这时阵狠心，就表示还阁有啥物歪道还袂拄清气。看你是要选到接受天命，替天行道，还是要选到你终身的个人幸福，你家己决定。你别惊，我一定保护你。大伯，你逼我去到这，给陈东君，爱陈东君害死林子谦。我若是无安尼做，伊就爱我的命。因所有进入乱子谦手头，所以你是不是杀你别口？这把可以用一生的传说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啊！我还是要完成，这位大的天命啊！狗话，当初是我害死，都是因为你。无知其他的一切，本来就是我的，把你是丢嘛？真是该死！那都好事，你中毒了嘞，俺哥，哦，拢臭味啊！我看一定是天公伯，有听到你的纠缠，顺你的意，让你活袂过今仔日啦！你来听，你害死家己的爸爸，搁害煞坏电视台，就算讲你死十届啊，也无够气。我叫啊吼，加油，拢吹气！天公伯，祝你活！